嗨，欢迎来到扭转乾坤，一个让你看透股市的频道。这里我们将为你讲解马股的大小事。上一支影片我们做了钢铁领域的分析，反应非常热烈。那么近期马股都是红红一片，这是为什么呢？相信很多人都知道，这是因为政治不稳定，是不是感到很无奈？为什么疫情下丁丁和巫统还是要搞这一出呢？可能他们也是在趁机捞底吧，开玩笑而已，不要当真。因为小编也跟你们一样，希望马来西亚政治稳定。那么既然最近政治那么火，小编就来说说这两家和我国政府离不开关系的公司吧。开始前，喜欢我们影片的朋友记得订阅、点赞、分享并打开小铃铛哦。那么首先第一家公司，这家公司只要你出生，它就注定会做你的生意。只要你出国，你也是必须要给他钱。相信很多人都猜到了吧？没有错，它就是 Datasonic， 也叫做 D-Sonic。他们的主要业务就是设计你们每个人手上的 IC 上面的那个晶片，正规点它就叫做 Customized Smart Card Solution CSCS。比如说你去政府部门还是机场要 scan 手指印，都是他们设计的。他们会帮你从软件到硬件都设计好，交到你手上就可以直接用了。那么他们不只设计晶片，他们也做制造和生产。你们手上的 passport 就是他们做的，所以就是接近从设计到生产一条龙服务的概念。不仅如此，他们生产的晶片也是受到国际安全认证的。马来西亚也是全世界第一个使用晶片身份证来记录身份和指纹的国家，可以见得他们的水准相当不错。那么既然他们的业务那么好，公司最近的业绩又如何呢？事实是并不是那么乐观哦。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季度的收入是 43.7 个 million， 虽然比起上个季度的 39.4 个 million 增加了 4.3 个 million， 但是比起疫情前还是相差了大约 30% 左右。至于盈利方面呢，这个季度的盈利是 7.5 个 million， 比起上个季度的 4.8 个 million 增加了 2.7 个 million， 但是比起疫情前的盈利还是相差了整整1倍之多。那么盈利率方面是在 17.2%， 比疫情前的20多%低，但是比上个季度的 12.1% 高。这种种的迹象也告诉我们，其实 Datasonic 是有在从疫情中复苏的。那么 Datasonic 他们的业务除了帮政府制造 IC 和 passport 的晶片，他们也是全马来西亚最大的银行卡晶片制造商，其中就包括了 Europay、Mastercard 和 Visa。 而我们在他们2020年的财报中可以看到，他们其实有2位大客户占了他们年收入的 79%。 我们可以看到他们在2020年财报的年收入是247个 million， 而 Customer 1和2加起来就已经达到了196个 million 的收入。可以见得他们对这2个客户的依赖性非常大，而且小编也相信这2个客户都是政府部门，这也就能解释为什么 COVID 让他们的业绩下滑那么多。因为疫情的原因，人们都无法出国，这大大的打击了他们制造护照贡献的收入。从这里我们可以看到，他们 Customized Solution 的业务在去年的同一个季度的收入是 106.9 个 million， 而来到这个季度却只剩下82个 million， 整整下滑了 23%。 而 Manufacturing 也就是制造晶片的业务更为不乐观，直接从原本的 14.9 个 million 在疫情的打击下只剩下 0.8 个 million 的收入，下滑将近 94.6%。但是投资者们需不需要担心这些问题呢？其实是需要的，但是不必太担心。虽然现在国内疫情恶化，很有可能再一次封城，但是 D-Sonic 是马来西亚最大的晶片制造商，而且它与政府合作了很多年，所以只要疫情好转，相信 Datasonic 很快就能复苏。那么 Datasonic 在未来有什么东西是值得我们注意的呢？先等等，这里小编要打个小广告。如果你们是新手，想要开投资户口的话，可以像小编一样在 M+ 这个股票平台开户口哦，因为最低水钱只需要 0.05% 就可以开始投资你的第一只股票了，这也是业界最低的水钱哦。此外，一个好的 reminder 也是很重要。那么小编是和 M+ 新邦安帕的 Head of Branch 佳佳开户口的。不仅如此，佳佳也得到2018年的 Bursa Best Reminder Award 的第3名哦，服务完全一级棒。除此之外，他也是 M+ 唯一拿到这个奖项的哦。有兴趣的朋友们可以在这支影片留言区的 Pin Comment 了解更多。好，回到主题，首先最
最瞩目的当然是 NIIS National Integrated Immigration System， 这是一个用来代替现有的移民局的系统的一个方案，而 Datasonic 就是负责他们的生物识别自动闸门系统以及核对检查系统的公司。但是由于现在的政局不稳定，这项工程已经被搁置了，希望政局稳定，疫情复苏后能再次浮出台面，因为这项工程估计能为 Datasonic 的未来5年收入贡献 1.2个 billion。 那么第二就是外劳卡，也叫做 iCard Project。 这项计划在2019年7月已经被政府停止，理由是之前的公司延迟发卡和没有系统来验证这些卡。而 Datasonic 联合5家公司在2020年6月已经向政府提成一项计划，表示他们可以加快原本需要13天才能发卡的速度，现在他们只需要几天就能完成，而且以他们的技术，他们也可以把整个系统弄得更完善。估计这些业务如果成功，也能为他们带来100个 million 的收入。那么第三就是他们有提议要把我们的身份证数码化，以达到各种一站式服务。以小编的理解，这个数码身份证就是我们可以用一个身份登录所有政府网站，而不需要每一次都要申请。 Datasonic 也表示，这不只限制于政府网站，它也能应用在网购平台和其他平台等等，以达到更便捷、安全与节省成本的功效。不仅如此，他们也有在跟我们的卫生部合作开发一项叫做 EMR Electronic Medical Record 的系统，这将把病人的资料上载到云端处理器，然后可方便马来西亚各大医院提取病人的资料。这预料将在未来的3至5年推行。另外 Datasonic 的订单也是非常的亮眼，截至去年6月，他们的订单就有550个 million， 以1年的收入是250个 million 来计算的话，那么这样的订单足够维持 Datasonic 未来2年的收入。而且 Datasonic 的业务在马来西亚没有什么竞争对手，所以普遍投行都十分看好它的未来。那么至于为什么股价近来走低，相信大多数原因是因为 MCO， 而且它在10月也做了1送1的红股，这也让股价更有流动性，所以有点波动是难免的。从他们2020年年报来看，大户就占了他们持股的 91.24%， 其中就包括了股东和基金，而散户只占了 8.76%。 在这里提醒一下各位，这是还没有派发红股前的数据哦。那么由此看来， Datasonic 现在缺的只是趋势而已。那么你们觉得未来 Datasonic 复苏的道路会一帆风顺吗？还是疫情将会成为它的绊脚石呢？可以在下面留言告诉小编哦。如果你们心中还知道哪些跟政府息息相关的股票，也欢迎到下面留言。下个影片小编将会继续说第2家与政府脱离不了关系的公司。这家公司它在509变天后遭受打击，可是它之后也用业绩证明了它是浴火重生的凤凰。期待的朋友记得订阅哦，下期更精彩，敬请期待。谢谢大家的收看。